The August 2021 withdrawal of US troops marked the end of their 20 years of war in Afghanistan. But as many rushed to leave the country when the Taliban retook control, one group of people came the other way. Chinese entrepreneurs. Despite the country facing economic crisis, human rights concerns, and frequent attacks by armed groups, they see Afghanistan as an untapped gold mine. One-on-One East gains exclusive access to the Chinese investors seeking fortune in war-torn Afghanistan. Ji Young Ranger is a Chinese social media influencer with 500,000 followers. He's optimistic about the Afghan market. He rents a villa in the center of Kabul and plans to turn it into a guest house for Chinese visitors. 大家好,我是吉阳游侠。那今天我大致上给大家介绍了一下我们房子和我们这个所做的服务。我们现在过来看一看我的房子,这个房子外面什么样的。这个院子的前面院子不是很大,平常就是停两部车的。The guest house has just opened, and Ji Young is recording a video for his followers on social media. 院子我们等我去看,我们先去... 这个房子里面来，这是一个客厅，因为这个客厅啊，我当初租的时候，它这里东西其实都是齐全的，然后地毯啊，这个沙发啊，都是租的，这个桌子什么之类的都是后来买的，窗帘就没有配了，窗帘，因为餐厅嘛，关系好一点，这个比较好，这边是一个小的房间。 这边有一个门厅，这个小床，一个人住够了，外面还有个阳台，挺好的。到时候一个人来住应该没问题。我现在的话不会收很多，差不多$10，$10一个人，一天。我整个的才$500，现在是非常便宜。如果是正常的市场价的话，我估计也能达到$800到$1000，但是现在没什么人在这边。 我的计划是想把这一块搞平搞大一点，到时候放椅子放桌子在这边休闲多好啊！这个现在过道太小了，有时候喜欢在户外待着嘛。这是桃树，这是石榴树，到时候春天到了，绿叶子多了，是不是？在这里坐着应该很舒服。夏天的话，外面凉快一点，晚上那葡萄架倒了，到时候休息。 打算是打算在这边待时间长一点吧，看情况。现在的话，对中国来说还是比较友好的，而且机会比其他国家的人要更多一些。这边的话，随便找了地方，因为开车开了很长时间嘛。To Ji Young's audience, Afghanistan is an intriguing destination. 路上捡了一个这么大个子弹，刚来的时候是每天一条。 那边就沙漠，等会我们要去那边沙漠里面去了。我不需要怎么去思考，我也不需要去提前准备的。我拿着手机，我上街就会有素材。冲过去。哦。 Oh.
Chinese people constantly contact Ji Young online, asking for advice on how to run a business under the Taliban.你什么时候过来呀？到时候给我发信息，我去接你。那天你看看小哥，看看那边有什么适合我的工作呀？我觉得适合我过去看一看吧。我这我哪里知道什么适合你啊？我也不知道你做具体做哪方面的，我只知道你是做那个石油的、沥青的，其他的东西你也涉及，我也不知道的，你只有自己过来看才能了解。 他们的叫什么？那个他们武装组织不是不喜欢这种女的吗？所以我害怕，也不敢去。想去考察考察，我们这边能有什么东西可以做的？想去的我不知道哎，但是女孩子来这边还是有的，有一部分中国女性来这边，只要你不去她一些敏感的地方，应该是没问题的。 已经有2个中国女性来这边了，她们都没问题。前一段时间高峰期的时候，一天的话我要回信息都要回30-40个人，一直不停的回。我基本没有事情干，就坐在那地方跟她们回信息。我们经过2天的路程，现在终于快要到这个矿区了。 Ji Young is also trying to get involved in the mining industry. According to Afghanistan's Ministry of Mines and Petroleum, the country's untapped mineral resources are worth at least $1 trillion. In one of his most popular videos, Ji Young accompanies two Chinese business people going to inspect rare metal deposits in southern Afghanistan. 全部一起过来的，他们正在说一些事情。我们把样品已经拿到了。前面这2匹卡是防弹的，这边是机枪，这边2个是政府的，这个车是我们的，白色车也是我们的，后面2个皮卡也是那个一个火箭弹，后面的话全部是拿机枪的。这个安全配置可以吧？然后这老哥背的是一个火箭弹。 RPG，Yes，RPG， 。In his guest house, Ji Young frequently meets with Afghan businessmen. Today, he's being shown a variety of jade samples. 自从我来阿富汗，断断续续的视频过后啊，还是有一部分中国国内的网友去联系我，有些是做矿业的，委托我啊去调查一下这个市场。 这一批呢，就是他拿到的宝石的话，是不是最好品质的 ？E mio nesta vinho, e ter sangue da fila de jalotas, o pia, o pia clean。我们希望采购一些，所以类似于这样的品质好一点的，就是原石，就是没有切割过的。 Ji Young has become an expert on the quality, characteristics, and value of jade. 颜色还很好。 它这个颜色，这个是碧玺，这个品类是碧玺，这个是祖母绿，这个碧玺的颜色呢比较单一，是粉色的，偏粉色的，但是如果彩色更多一点的话，更多人喜欢的。低的到高的。它这个品质不好，顶多是卖祖母绿哦。 差不多在35-35-35-55一克拉，所以能接受的价格。但是它这个裂痕太多了，基本上没有什么多大价值。说实在的，顶多十几美元一克拉就够了。它报价太高，虚的很多。 It's a busy day for another Chinese entrepreneur, Zhang Mingquan.
He's showing an influential Chinese businesswoman his new upmarket hotel in downtown Kabul. After a successful career in China's paint industry, Zhang came to Afghanistan in January 2022, seeking new opportunities. After just 2 weeks in the country, he decided to invest almost $500,000 into the hotel industry, a sector he'd never set foot in before. Zhang expects to break even in 2 years. For now, his priority is attracting a steady stream of Chinese guests. On the 8th floor of his hotel, Zhang is building a Chinese restaurant. 外国人做的中国餐的话，看起来有点像，但是味道并不是中国的。我们请中国的厨师过来做中国菜，会让中国人吃的满意。 牛肉，这个呢，我刚刚看你在弄这个，这是明天做的生煎包的料。哦，明天早餐。还有个土豆片、青椒萝卜片、萝卜炖羊肉，还有，这是米饭，晚上准备四个。晚上，明天晚上的话准备分剩一些，那个姜总也会，他已经跟我说过了。明天晚上，明天我把那个。 今天买的这个鸡跟鸭，行。行，那还是做那个白切鸡。白切鸡，行。对，那炒菜这个火够不够？人多的话就不行，人多吃菜怎么嘛，对不对？现在前期的话，单就单就，后期的话再改善一下。那这边没有了，已经找了好多市场，只能我就选了好多个，就在这火比较大的，剩下的火就这么一点，就跟这个一样，你炒菜炒不了。 Zhang is also planning a Chinese hot pot place on the rooftop. Today, two Chinese men are travelling an hour from Kabul to the site of an ambitious new project to transform this landscape into a brand new city for 3 million people. Professor Wang Duanyong from Shanghai International Studies University is the head of the world's first academic centre that studies China's overseas interests. 然后到一直到那边，一直到那边，上面到那边，发现有那个石头那儿。And Wang Yashu manages a company called Chinatown Kabul, which signed a contract with the Afghan authorities to invest $200 million into the project. 相当比较大嘛，就类似于咱们国家八九十年代那个时候吧，等于说，啊，它没有重工业嘛，所有的很多那个
工业都需要进口嘛，全面进口，那关税运费加起来都是蛮高的，所以它这个市场蛮大的。就到4月28号，当时 C 政府嘛，然后签的那个签约协议嘛，那个副总理巴尔达尔过来，还有那个土地部的部长，在那土地部部长签的。The project includes plans to build a Chinese industrial zone. 规模，咱们的工业区规模就是200万平嘛，里面有那个住宅区、工作区，还有那个商贸区。想着规模起来以后这边汇钱、银行什么的都在这边，就是整个把它做起来嘛，让中国人在这往国内汇钱也方便换钱也方便，吃饭也方便，就这样。第一件你觉得什么时候能入住？可能后半年，明年可能就会启动就是咱们这个水泥厂建好以后，就是咱们自己建也需要水泥，然后下面那个新城建设的话也是需要水泥的因为它阿富汗出面嘛，它这些建筑材料是离不开的嘛。不还可以搞商贸城嘛？对，这个物流啊，搞这个 shopping mall 啊，这样的东西。咱里面有工厂，也有住宅项目，就是以后建一个就是缩小的中国城嘛，中国人在里面吃呀、喝呀，然后就是工作呀、生活啊，就跟外面就是没有关系嘛，也不用遵守他们当地的法律法规什么的，咱们在中国城里面嘛。这个话不对，这个还是要遵守当地法规。就是咱们在中国城里面都不用嘛，在中国城外面生活习俗在中国城外面你得遵守嘛。不过里面也是要遵守，里面也要遵守。有习俗的。因为它毕竟是它的国土嘛，但是好多好多，你像他们当地人是，到时候建好以后，当地人不让他们进到咱们的生活区的，这是可以的，就是不让他们进。这是隔离嘛，就是这分别管理，但是这个法律是一定要遵守当地法律。跟当年这个90年代多吗？Back in Kabul, Professor Wang tells us Chinese investors face challenges at home and abroad. 为什么他们明明知道这个地方很危险，他们还是要来？这是因为如果他们不出来，在国内更活不下去，不是 going out， 而是 squeeze out， 就是不是走出去，而是被挤出去。他们要出来是因为国内的风险太更大。所以我那时候得出一个基本结论，就是所谓中国海外风险是吧，特别是法人风险或者安全风险，其实是国内风险的一个国际溢出。因为他的留在国内是等死，就是我们这么说吧，出来找死，国内等死。For its part, the Taliban is encouraging Chinese investors. Spokesman Zabihullah Mujahid says the relationship can be mutually beneficial. In the last 6 months, security has deteriorated sharply across the country. Concerned about safety, Ji Young wrote to the government to ask for a small team of soldiers to protect his guest house. The Taliban dispatched 10 men.To provide around-the-clock protection. 这里安全吗？最近。会有一段时间的错觉，认为安全的，但到目前为止还不算很安全。爆炸、抢劫、绑架事情频繁发生。特别是爆炸频繁发生，然后不断的在提醒我，这是一个危险国家。这个时候很冲击我的思想，就是安全这条线，很冲击我这条线，完全就是提醒自己了这地方还是很危险的，不是我们想象那样的，是安全的，随时可能会发生爆炸。This evening, Ji Young invites the soldiers for dinner to thank them.坐吧，三郎，三郎，坐吧坐吧，他们人到齐了没有？
现在我们准备好了，本来是十个，他们还有人在外面巡逻，就暂时在外面，我们几个你先吃吧。可以随便吃，开始吃吧，没有问题，随便吃。我是也是媒体身份过去的，参加他们的会议。我跟他们的副总统拍过照片。这边是阿富汗当地的一些领导人，在这边工作辛苦吗？在他们没有来之前，我们住在这里有五六个中国人，神经和精神呢非常紧张，有一点害怕的那种感觉的。来了之后，所以要感觉放松很多了。这个只要他这个安全，安全的话，会有很多中国人来这边做些生意的。اولش هستا سرش هستا امی دیگه ترتیبه حالا جور میکنه و تا نی به چنگیه گویی سی سی نیو این راها گبی نینجو دو یو به چنگ های سوی نگه یو دین این این 真正对华人可能也威胁的比较多的是这种空隙，特别是来自于特定群体的，比如说东突这样的空隙。事实上我们看到将近一年，特别从二月份以来，阿富汗的这种恐怖袭击形势是在急剧恶化，其实连这个主权国家，连这个东道国政府他自己都很难控制，因为这考验他的情报能力。阿富汗这个现状如何，将来危险怎么样，就是中国一定是希望自己的邻国是非常安全的、太平的、恢复和平的，而不要成为一个新的极端主义或者其他的那种不安定因素的策源地。In the notoriously dangerous Huska Mina Mountains,near Afghanistan's border with Pakistan, a mysterious Chinese national has appeared. Despite the presence of armed groups, including ISIL and Al-Qaeda,52-year-old Chinese man Yang Sen has come to meet orphans of the 20-year conflict. Before coming to Afghanistan, Yang was an investor in film and TV shows, including China's longest-running series, Kang's Family. But he has very different media ambitions in Afghanistan. In early 2022, he set up Voice of Peace, the first foreign-owned media outlet in the country since the Taliban took power.Yang says he has history with the group. 我是很偶然的机会认识一个现在塔利班的，就是一个朋友。他们那个时候还在山沟里面，用最原始的武器，最古老的这些装备，跟那种世界最强大的美国来对抗。我在跟他们在一起生活了大约六个月，我也看到他们制作爆炸物，几乎每一个细节我都知道。都看到过，一度我认为我自己就是普什图人，我也就是塔利班这样子。那过来的那萨尔巴纳来的，阿玛什曼别萨尔巴纳的，伊萨尔巴纳那来的，有那做什的别萨尔纳维什的，那的塔林咱们那瓦特马塞的咱。还有妈妈的影子，还能记起来吗？我的这个是
Suddenly, Young makes a surprising offer. 你跟他几个小朋友说，就说我叫杨森，中国的，就说我们想来看看他，以后他没有爸爸妈妈了，就说我和我的爱人就是他的爸爸妈妈。然后呢，就说我想他自己好好考虑一下，如果他愿意，我们去卡布尔学习，我不要你以后跟我怎么样，我就想你以后学到很多很多本领。 学到很多很多知识，然后你回来帮帮那些以前的爷爷奶奶、叔叔阿姨、哥哥姐姐，好不好？嗯，好的，好。爸爸，你呢？爸爸，你要好好的，因为战争，因为几十年的教育缺失，嗯，对这个民族、对这些家庭、对这些人民带来的伤害。我为什么要做这个媒体的时候啊，也是源于就是说。 我觉得，我有希望正面的了解这个，国家，也真的希望通过这个平台，让大家倾听，和发出这种和平的声音。 At the Voice of Peace studio in the capital Kabul, Young Sen is overseeing renovations. 我们这边的那些插排，这些都是做的不规范、不尽人意的地方。因为这种线就是这样，你看我们这边好凌乱，这插排还也不够，插孔也不够，这种线需要更换。还有我们那些线呢，会不会时间长，会不会发热，它会不会超负荷？这些问题你马上都要解决、关注掉。还有这边的那些，这边的灯，你看都不亮。 这些还有那边那个画面，你看那个画面，你看这么久了，我跟你说过多少次了，这画面都应该重新做的啊！你不一定指望非要让我自己去找，所有的，就是说你要学会独立的完成工作，你不能说老师让我自己去说，我嘱咐你做什么，你做什么，我嘱咐你做什么做什么。The network plans to broadcast in four languages. Pashtun, Persian, English, and Chinese across TV, online, and radio. Yang shows us the different studio sets. 这里呢是一个我们前面有一个宗教活动的那种，就是说宗教讲经的说法的一个这么一个场所。因为地方比较小嘛，可能我就非常有限的空间，想办法充分的利用起来。现在是一个访谈类的节目。 访谈类的节目这块呢，就是，可能有一些偏中式的结构吧，就是改了几次，砸了几次，但是仍然不是我最想要的一个状况。尽管有很多自己不如意的地方，但我觉得，第一受场地，受经济制约，受那种设计人才的制约。 只能做到这样子了，以后经济条件好一些的时候，发展得更好一些的时候，我也希望换一个大一点的空间，做到一个非常好的样子。要求的还有一定距离，但是只能这样子了，在这里没有办法，我想要的那些做不到，没有办法。Young says he wants to report on Afghanistan differently from the Western media. He's hired 70 staff to help create his vision. 大家，我们新地区开始了啊！我也希望我们的第一线的记者能够第一时间把我们这些所有的消息向全世界传达出去。第二，我们阿富汗持续经济不能得到很好的提升，我也希望多找一些这方面的专家、专业人才和相关的部门。 多听一听他们的意见，多听一听他们的声音，希望政府就是说提升经济的努力，还有我们的国家领导人，还有我们塔利班政府的一些工作人员，那些战士，每一天上万人在努力的工作着，来保护着这个国家，保护这个民族，保护着我们的安全。我希望我们做好这样一个桥梁，什么桥梁？就是说。 政府理解人民，人民支持政府，世界走向阿富汗，阿富汗走向世界，我们可能中间有很多障碍。
我们来疏通它。Rather than traditional reporting, Young Sen says Voice of Peace will only show positive stories about Afghanistan, which he describes as more accurate. 之前我们所看到的媒体大部分是西方掌控的，那西方引导他们的，就是说，就有点妖魔化了。严格来定义的来讲的话，就是说，不是真实的一面，就是。我想让大家就是全世界了解到最真实的阿富汗。However, Young Sen's media empire isn't going as smoothly as he hoped. One of his biggest headaches is finding suitable editors and reporters. 这个小孩他自己一个缩在那个角落里头，他本身就有后面很多故事，可能全世界人民有100个问题，对不对？但是结果我们出来的画面他一句话都没有说，这是一个非常失败的一个作品。Although Young Sen has never worked in journalism, he is convinced about his vision of only reporting positive news. Today he's discussing a story about a former Afghan athlete turned drug abuser. Young Sen says he wants to help the man turn his life around and film his progress. 我们可能拿这做一个典型，你明白什么意思吗？对吗？我他作为一个典型以后了，就是说我们帮助他，啊，让他得到变化，我们到最后可能教他一些其他的技能，让教他一些技术，让他重新返回到运动场上，这就相当于一个民族经历了战争，啊，比喻经历了战争以后再往上走，积极往上的，啊，明白了意思没有？他们思维方式完全是西方媒体那套思维方式，他们好像已经习惯了，就说去说政府不好，说自己的国家和民族不好，我觉得改变他们这个观念特别特别难。 3.5 hours drive east of the capital, we find Ji Young, a Chinese social media influencer.He's exploring business opportunities in Afghanistan, and today is looking at the mining industry. Oh, this is 表面一层的，还有裂纹呢。表面一层还有裂纹。He's visiting Li Xin, an investor in this mine in Bamian Province. 现在这一片山的话，都看过没有？就是这一块有白色大理石。我的放心是这一块跟那一块，包括后面还有一块，就是你放松。预计能开在多长时间？预计差不多20年。Ji Young films an interview with Li Xin for his 500,000 followers. 这里是一个集装箱，然后晚上他们就在这里睡觉。李总，这个开这个矿的时候，你前期大概投入了多少钱？投资大概是就是几千万人民币吧。几千万啊？对。就是我看你上来这条路，修的都很长的。对，上来这条路修了大概差不多有个5-6公里吧。5-6公里啊？对，具体多少我们也没量，就是大概估算一下。实际上，花了很多钱。有70-80万美金。修路70-80万美金。对。不懂的人都不知道，修个路的话都花这么多钱，这个路的很难。But large investments don't guarantee the mine will make a profit. 所有这些设备加起来就1000万人民币了。你现在包括很多的进口的，这个关税也很高。比如说国内买一台设备100万的话，到我们这里可能就要150-160万了。对对对对，对运费啊、关税什么的加在一起，所以说这个费用还是很大的。来了以后，但是你没办法了，你现在已经开始做了，你有什么办法？你只有往下做了。你这么多的钱，骑虎难下了。你这么多钱已经砸进去了，你怎么办？你这危险也要做。对对对，因为想着这边有商业机会，冒险试一试，是吧？我们中国人的话，对于这个来说，还是有一点冒险精神的。现在还是塔利班政权不确定性，就是我明明说。这块地就已经批下来给我了，结果后面开采了一段时间之后，其他的有什么乱七八糟的什么原因，他会限制你开采。因为塔利班政府才不久，他们非常担心就是塔利班政策是否支持
做矿业这一块。Professor Wang Duanyong is not convinced it's worth investing in Afghanistan's mining sector. 有很多人是奔着阿富汗的矿产资源来的，而我刚才讲了，这个所谓阿富汗矿产资源恰恰是一个迷局，甚至在一定程度上是一个骗局。所以我经常对阿富汗矿产资源的形容是暑假上的蛋糕。而且我们知道，从今年八月份以来，光矿业部的主管官员都换过好几茬了。那么可能换一个部长就是一回事，换一个部长一回事。那么作为一个外国商人，我到底该何去何从？所以这是我经常强调和经常讲，矿业这块的确是暑假上的蛋糕，往往是让说服你或者诱骗你过来，然后关门打狗。But Taliban spokesman Zabihullah Mujahid remains hopeful of more investment from China. On the 22nd of June 2022, Afghanistan experienced its worst earthquake in 20 years. Today, Yang Sen and his journalists are at Kabul airport to cover the arrival of Chinese aid and talk to China's ambassador, Wang Yu.For Yang Sen, it's the biggest news event since he established Voice of Peace. China will always try to reach a common goal, helping developed countries while reaching China's own development achievements. Afghanistan is our neighbor, is our good brother.Yang Sen and Professor Wang Duanyong decide to visit the disaster area and donate provisions. And Yang Sen has a bigger idea.Setting up long-term relationships between Chinese cities and Afghan towns and villages to help locals escape poverty. 可能巴克提亚这是一个北京村，那我们北京来帮扶你。可能南格哈尔我们找一个村，我们找举例说做广州，啊，广东省，啊，然后广东省来帮扶你。我觉得可能未来这个我很看好，很看好。给他一些吃的，给他一些钱，他这个只是可能很快就没有了。中国是34个行政区，那么他这边是34个省，我们这边想在这边做一个标杆，一个榜样，在这里做一个就是致富富裕的带头作用，就想可能多种方法，就或者教他们的技术，或者想整合他们当地的资源。这样的房子是吧？你羡慕一下林守泽，他这个在这之前有人住吗？啊，这里给汉路口写的，那汉路口就给多少写单了是吧？就在他管理的范围里边有多少？我有。
无危险，不是无危险的啊，27个，二十七个人死了，是啊，对，严重重伤，重伤，很就是也死了，很快的意思。我知道我说的，我们中国常说的就是说，授人以鱼，不如授人以渔，我们应该教他一些，生存的技能，啊，教他一些往后的，就是一些方法。But back in Kabul, young Sen faces a more personal problem. His media dream is proving unsustainable. Mama, your money is gone. Young has personally invested more than $500,000 into his new venture.But after 6 months in operation, Voice of Peace has yet to attract a single advertiser. 截止到目前，没有收过任何人一个美金，全收的全是自己出的，从家里出来的，这样子。因为可能家里人嘛，刚开始也不是太支持，包括我自己的老母亲那些都觉得，我的妻子那些都觉得太不可思议了。觉得你的想法有些近乎疯狂，但是在我的一再坚持下面，他们都还是默许了。我觉得短期内3年5年以内，这个不会有盈利。然后呢，就说可能今天有些同事都跑外边去出外勤了，就说我们一个月到头了，大家都辛苦了。我觉得就说这一个月经过我们不断的调整，我们的网站的新闻啊，我们的关注点啊，都有一些进步，这是非常开心的事情。这个地方不缺少美，只缺少就是说发现美的眼睛。我们希望大家一起努力。本来要想过一两天的，但我今天特别的先把这个处理好，把工资送到各位手上。还有呢，就是说你们临时缺一天的两天的，我也一分钱一个卢比都没扣你的。我觉得大家都不容易，希望就是说相互理解、相互支持、相互尊重。我们这不是支持我，我们今天早上说了，这个电视台是大家的，是这个国家的，是这个民族的，希望大家一起努力，加油。好，我非常充分的思想准备。我如果是说，我也跟家人说了，我说我哪真的这可能做这个有一些危险，有一些不确定性在里边，我会非常小心的往前走。但如果真的哪天避免不了的话，那我也没有办法去，那没有了就没有了。我为和平、为新闻、为这个国家的发展，生命终止了，画上句号了。我死而无憾。但是我相信有很多的人愿意接着我的工作做下去。剩下的这些东西呢？这些毛毯，哎，发点。这些毛毯到时候把它卖掉一些，还有浴巾、床单。Jiyoung is also facing challenges. The guest house he invested in 7 months ago has no customers, and he's closing it down. 行李都搬走了，其他的东西都搬走了，还有个床没搬。那边有一些东西，一年了。它整个国家还没有正常运转，所以说这个时候我就发现就有问题了。如果我长期在这边投资固定资产的话，会越来越损失，越来越损失。我基本上每天开销是在1000人民币不到，差不多900人民币左右，我每天开销这么多，所以说这个不能持续下去。那个时候很乐观了，那时候主要是塔利班他们对中国太照顾了，而且的话我们去见领导人都很容易很简单，而且的话他们也都是口头上的说好好合作，然后你需要什么帮助都可以，但实际操作起来的话就是关于法律文件问题的话就困难多了。现在我来这里7个月了，
我给后面来的中国人一些忠告，就是不要盲目的乐观，不要怀着捡便宜的心态来这边去做生意。下面葡萄架子，我来时候来的时候是坏的，雪压塌掉了，然后花了4500给它修好了。那时候幻想着天气好的时候在葡萄架底下躺着喝喝茶聊聊天，然后这个旁边那个院子呢给它扩大一点，到时候可以在外面户外活动。哎呀，这些想的倒好啊，都没有实现。